各位同学好，今天是9月15号，24年星期日，现在是晚上的17点30分，下午5点30分。今天田老师要讲的题目是艺术人生，歌星、明星、导演的生死日。田老师挑出一位歌星、一位电影明星，还有一位导演。这三个人他们的命运的生死日，这三个人是讲的是郑丽君歌星，李小龙是明星，李翰祥是导演，这三个人他们的一生的重点。好，在讲这个题目之前，我讲的前提是听音，老天也会算命啊。这个老天呢，他比人算的命更准啊！这个听音的这个智慧呢，已经在民间呢流传了上百年的百年的智慧。但是呢，可能有很多人，很多算命老师都不知道有这个智慧。这个是我在迪化街啊，台北迪化街，在民国65年1976年那个时候，迪化街算命的时候学习到的一个智慧。所以老天也会算命。各位同学好，9月17号星期二，农历8月15就是中秋节了。钱老师预祝各位同学中秋佳节快乐。提前跟各位拜个中秋佳节的这个快乐。依据民间的传说，中秋节晚上23点到23点59分，有个听音的习俗，非常的灵验。每年有两次听音的机会，一个就是中秋节，一个就是农历正月十五的元宵节。各位同学可以把握这两个时机，让老天算算你的命运。这个命运包括你的财运、健康、家庭、事业、婚姻、前途等等。这个算这个命的时候，只能指定一种啊。比如说我现在很关切的我的健康，我这个健康要怎么走啊，你就一个健康，你不能讲健康事业一起来，不行的。你要婚姻就只有婚姻，财运就只有财运，一定只有一个目标啊，这个很重要啊，不能贪心啊，不能要这个也要那个也要。好，方法，这个听音的方法，时间就是在23点到23点59分，这个一个小时内完成，只有这个时间。那怎么做法呢？在家里的佛像面前点三炷香祷告。假如家里没有佛像的话，可以在客厅，你要做这个动作之前呢，你先把脸啊洗一洗，手洗一洗，全部洗。身体先洗干净，洗个手，然后呢点个三炷香。假如你家里有佛像的话，在佛像面前点三炷香，跟他讲。假如没有佛像的话，你可以你找一个书房也可以，或是客厅最好，在家里的客厅祷告点三炷香，用个米筒放的三炷香祷告一下假如不方便点香，就合掌祷告一下，一定要很虔诚的心。带一颗很虔诚的心，然后告诉你的姓名、你的生日、你现在住的地方你现在即使你现在住在这个地方，也要再讲一遍。还有所要听音的内容只能一种例如要问健康，就将现在的健康状况说一下，然后静坐10分钟比如说我要用婚姻我现在有两个男女朋友，到底要找王小姐还是李小姐，只能一种或者我现在健康，我要是看中医还是看西医还是要开刀不开刀等等财运，我这个事业要不要投资这个投资可不可以或是要换工作可不可以，就是你最迫切的问题，因为一年有两次到下一次就元宵节。好，然后呢静坐那边坐一下，安静一下10分钟十分钟呢，听音有几种方式
新应游是一种方式啊。以前在台湾呢，啊，我们就是啊，烧香烧好以后就去外面走啊，外面走路听人家讲话啊。钱老师后面有例子哈、啊，就是外面走听讲话的声音啊啊，在美国晚上半夜出门不方便啦、啊，啊，可以立刻打开电视机或是电台，你打开电台。电视机那第一句话是讲什么？啊，你最好用个录音机把它录下来，就是你要再打开电音机，真的是录个录音机录下来。好，这是 这种两种方法，还有等待电话。你在平常你晚上啊，你平常你晚上九点11点到12点之间有经常会有人打电话来，你就哎在默默等电话啊，等可能那个朋友打电话。不管任何人打个电话来，他讲的第一句话啊，你会中大奖啊，哇，你就好好买彩券，哦啊，你要怎么样啊？啊，怎么样？就是那个事情，啊，那个事情。好，这个是听电话声音。那我有一个客人呢，他曾经也是用听电话的，结果他听电话的那个声音打那个地方打来。对方跟他讲他的祖母最近身体不好，对方跟他讲啊，他的祖母最近身体不好，啊，结果他那一年啊，祖母他自己的祖母也身体不好，这个是触及很奇怪的事情，将听到的声音找出答案。这个听音呢，他有的时候他不会直接把答案告诉你，你要去体会，你要去体悟，啊，钱老师后面有例子，啊，你悟出来了，你就这是你的答案。啊，钱老师有广播实力可以学习，啊，等一下我就放在这个录音带的后面，录音带的后面哈、啊。好，这个是关于讲到啊听音的这个部分，听音的这个部分。好，这个中秋节已经快到了，所以各位先了解这个状况，好好的准备一下，一年只有两次，错过这个机会就要到元宵节再来了哈、啊，这个很重要。好，第一个我们要讲邓丽君哈，现在是现在讲邓丽君哈，明星的部分讲邓丽君，因为邓丽君的唱的歌太美丽了哈，轰动啊全省哈，所以这里面有一个邓家天下，邓家天下，邓丽君的歌声创名天下，邓小平的大陆权威。掌握了整个大陆哈，90年代正是邓家天下的代表，这也是天意啊，这也是天意，老天啊，这是老天的一种暗示，老天在说话耶。为什么一个歌星，邓丽君的歌星轰动中国大陆啊？当时呢，在90年代那个时候，为了要听他的歌。啊，还不惜任何代价，啊来买，啊宁可去抓被抓去都可以。啊，邓小平是当时中国的总理呀、啊，啊就是党主席呀、啊，他的权力相当大。那为什么都姓邓？为什么不一个姓王，一个姓张呢？哎，这个真的是老天有暗示这个事情啊，你们两家和和，不要吵吵闹闹啊，这样。好，了解了这个以后，我们讲邓丽君的八字。他是1953年1月29号丑死。为什么丑死呢？因为钱老师在听他的那个介绍之中啊，曾经有听到有一个人，有个记者他说他父母说他早上生的，凌晨生的，啊，所以我推算以后丑死。壬辰年癸丑月庚辰日丁丑时，这个八字也很合乎他的作为。第一个，他有两个华盖，华盖就是艺术之神，他有时常触秀，还有他这个根呢、啊，这个根是天德贵人，业德贵人，这个根就在两个贵人，就是魁罡，啊，魁罡是60甲子只有4天呐、啊，而且他这个业是天乙贵人，所以以他这个八字来讲，相当有贵气的。好，那我们仔细分析。第一，时伤兔秀，八字非常潮湿，他的八字很潮湿，八字用火啊，
所以名词起得很好，立就是火啊，定力经的立就是火啊，所以这个火呢发扬光大。第二个愁成破，你看他这个八字有的愁成破，愁成破，八字有三个愁成破，就是他短命的原因啊，他命和短命的原因就从这里看出来。还有魁罡、华盖、天乙贵人、天德贵人都在庚，还有他的生日是农历十二月十五日，是尾牙的前一天。尾牙前一天呢，尾牙是十二月十六要拜土地公，土地公的生日，他是前一天生日啊。而且农历十二月十五呢，是万华祖师的圣诞。他的声音有法，才能迷惑大众。他的生日那天刚好是万华祖师的生日，那万华祖师就是有法，他沾了这个法，所以他的歌声会 迷了全世界的人。他的往生日1959年5月8号酉时啊，17点啊，这个也是从网络上找到了。乙亥年辛巳夜己亥日癸酉时，辛十一，而且这个己亥是蟹寿，蟹寿呢，什么意思呢？蟹寿就是说啊，谢谢你的寿啊，寿命到这里就好了，谢谢，就是说不要再下去了，谢谢。己亥干支是蟹寿，哎，这个也是很妙的事情，而且这天是破日。今天是破日。好，我这里再解释往生日啊，它是辛日，辛为辛劳，巳为闭口，为喉咙，病在喉咙，它是气喘哮喘啊，这个辛巳。而且巳亥破夜破，年破夜破，巳亥冲夜破年破，是己亥，自己害自己，表示他对健康的保养的智慧不够啊。这里就己亥日，他可以知道自己害自己嘛，他不会保养身体。还有癸酉，癸酉代表灰虚，一生回来回去过度劳累啊。我当时讲过，癸酉是代表灰虚，他啊年轻的时候，他当时成名的时候，世界到处飞啊，每天都有表演啊，哎呀，非常劳累啊。啊，这个也是他晚生的原因。他的安葬日1995年5月28号生时，民国84年4月29号，乙亥年辛巳夜己未日壬申时。他的位置在台北金山啊，金山金宝山云岩墓地，他的名字叫云岩墓地。田老师的他的墓地，田老师去看过啊，他的安葬日乙亥年辛巳夜己未日壬申时。好，他呢以新台币1块钱象征性的买了金山金宝山的墓园。那金宝山的主人啊，那个财团法人呢，以1块钱很大的土地，而且在最好的地方，进门不远的地方，最好的土地，用1块钱卖给邓丽君安葬。啊，金宝山的大老板太聪明了，因为那个广告啊，邓丽君埋葬在这里，所有的人都会去看，都会去看那个埋葬的地方到底在哪里，等于帮金宝山啊做广告啊，这个。金山这个店的老板太聪明。陈老师曾经参加过，去参观过他的墓园，也曾经在金宝山为客户造葬埋葬。我有一个客人也是很有钱的大老板，他的太太过世的时候啊，请我当地理师，他的墓园就选在金宝山。据我所知道，那个是多少年前呢？那个大概是也有30年前了，那个时候他那个墓园呢，买了，当时要花200多万台币，
那他的位置跟真理经的位置差得太远了，他在山的那一边还要开车，至少要开十分钟才会到。那真理经那个服务员一进门口就到了，你看，啊，这个很妙的，啊。那我以金宝山的机缘，就是我帮这位大老板的太太，那时候他已经七十几岁过世往生了，啊，我去帮他的太太安葬，当地理师。啊，曾立新、李叔同、李可兰都是己亥日往生，他们三个日子都是有名的。你看，李叔同就是弘一大师啊，李可兰中国的大画家，曾立新死得安心吗？好，我们讲过，这个人是死得很心安，死得不心安，死得不愉快，舍不得走。曾立新死得安心吗？来，我们来看。弘一大师啊，弘一大师是1942年4月13号逝世往生的，是己亥日，农历九月初四，初为初一天使。我这个弘一大师的历史呢，啊，我讲的很多哈。弘一大师为四大高僧的涅槃日，你要了解详细了解弘一大师的往生日，请详看钱老师第11集影片《明初四大高僧的涅槃日》，这里面有对弘一大师的详细说明啊，我这里再不再讲了。还有李可兰啊，你要了解李可兰的往生日，详细看第9集影片《曼谈大师们给自己留下的一个据点》，这个日就讲到李可兰往生日，他那天是星期二。他死在哪一年？六世天安门那一年，几十年，几世名是楚辞欢腾的，啊，几世六世甲子的甲子乙丑明年丁卯庚辰戊辰几世，戊辰几世啊，是楚辞欢腾的，几世这个能量很大。之年发生天安门事件，几世为楚辞欢腾，啊，所以不要小看这个几世年，而且他四害冲。害自行四害冲，李可兰死的日子是这样、哦、你看这个影片就知道了，我就不常去讲。那他们三个人都死的都是同一天，是己亥，那我们要了解他死的安心不安心，就把己亥，他己亥第36天，己亥第36天找出来。朝里疏病，春官先例，良辰又美景，随心所往，事事自已，无用更多矣。你看己亥日的迁师，就是代表他们三个人都死得其死，就是无事更多矣啊！你们人间的人啊，不要怀疑我什么了，我已经到西方极乐世界去了，而且死的是良辰美景啊，而且是春光艳丽啊，死得非常风光啊，所以从这里面，他们三位都是。死则其死。好，我们再来讲邓丽君的歌声。邓丽君的启蒙老师啊，左宏元说，凭他的歌声像花茧，淡淡的咬一口，便知内有层次，听起来温柔，却很有力量啊！这是他的老师左宏元对邓丽。的歌声的批判，还有李宗盛老师，他批判在演艺圈很多人是奇迹，但唯有邓丽君可以称为传奇。你看，他用奇迹跟传奇，人家说奇迹，你成功奇迹，但他的成功是传奇。刘家昌说，评语邓丽君是华人最伟大的歌手，啊，他的声音真的太好听了，他的声音真的太好听了。好，我的评语，钱老师要评一下啊，评一下。姜太公灵签有一张叫做《蜻蜓飞入蜘蛛网》，这个是钱老师的姜太公灵签。姜太公灵签里面有一张签啊，就是这一张，好，特别做个记号啊，这张签给各位看一下，《蜻蜓飞入蜘蛛网》啊，这个签，
我用这个签的这个来做说明啊，我用这个来做说明。邓丽君的歌声就好像蜘蛛吐丝般的好听。当他结成网络之后，他网以后，每只蜻蜓都被他的网吸住了。好，他唱一声歌就是吐一个丝出来。你看他的声音就像丝一样。好，唱了很多歌就结成一个网了。他是蜘蛛精，你我他都是猪八戒。他的吹魂曲太厉害了，所以说一个人唱的歌能够迷惑一群人，这叫做艺术大师。一群人去捕捉一只蜘蛛，那叫白痴啊，这个白痴境界，那就是说一个是艺术大师，一个是白痴境界啊。这个是我评述邓丽君的歌声，用蜘蛛诗，他唱的诗，然后一只蜻蜓被这蜘蛛玩过，这个就是邓丽君，这个、就是你我他哈、啊，被玩住了。好，邓丽君为什么42岁死亡？他为什么死的那么早啊？死的那么早？我用一句成语啊，罄竹难书，罄竹难书。什么叫罄竹难书呢？他的生命用尽了，尽致艺术学啊。秦老师前几集有讲过尽致花彩学啊，尽尖尽诈尽科啊，尽什么？那艺术邓丽君呢？他的生命就在他的歌声上，他的唱歌上用尽了，用最大的力量啊。他8岁就已经开始上台了啊，用他最大的力量，然后到世界，到日本，到香港，到东南亚去演唱，这个能量用尽了，用尽了，所以就是会早死。好，以上那个是钱老师对邓丽君啊他的这个说明啊，他的说明。好，接下来我们讲李小龙，讲李小龙哈、啊，李小龙他是明星，他是全世界最有名的明星。啊，那我们讲李小龙。李小龙他的才道是截拳道，他自己发明了一个打法叫截拳道，以无法为有法，以无限为有限，这是他讲的。综合百家拳术之后，自己创出了一套叫截拳术。啊，这个是他很细心的把什么螳螂拳啦、啊，什么太极拳啦、啊，啊，什么鹤拳啦、啊、猴拳啦、啊，这些拳全部学了，融会贯通以后，自己创办一个叫截拳道。然后我们来看李小龙的八字：1940年11月27号辰时，民国29年10月28号辰时，庚辰年丁亥月甲戌日戊辰时。立秋后28天壬水用事，命宫己丑辟地火，这个是李小龙的八字。好，我们来做分析。李小龙的八字，七煞有煞只论煞，八字里面有煞只论煞，而且他的通根丁火通根在戌，戌为丁火之库，根呢通根在也是在戌。这里面有辛丁戊，甲呢通根在这里亥月任甲，辰有乙戊癸甲乙，所以甲有三个根啊，一二三个根，根有一个根，戊有一个根，戊有三个根，辰有乙戊癸戊一个根，两个根，三个根，所以他八字呢五行不切。好。丁亥月，他是丁亥月，他小的时候就很喜欢打架，人丁受害之夜，喜欢打架。丁亥月，而且他是甲戌日，这个甲戌干支很了不起哈、啊，甲戌干支不简单啊，这个甲戌以后看到甲戌要特别不简单。慈禧太后、李登辉、袁世凯的往生日都是甲戌日，甲戌代表日本人，股票大跌之日，股票跌了19天。
子节那一天就是甲戌日，所以这个甲戌啊，而且甲是先炎皇帝，戌是狗，啊，这个戌是帝王，天罗帝王，啊，甲都在帝王，啊，所以这个甲戌干支不简单，好好去研究啊，甲辰干这个六个甲都不简单哈、啊，而且呢，它生于龙年龙时，龙年龙时，两个龙拱甲。龙年龙时拱的甲，甲就是先炎皇帝，所以各位同学以后看这个人八字里面有甲的，要特别注意啊！不管是年或月或日时有甲的，要特别注意，因为这个甲我认为都不简单啊，可以提供各位论命的参考。好，李小龙死亡日1973年7月20号戌时，太岁临帛，癸丑年己未月丁巳日庚申时庚戌时。啊、这里面我有特地享受。那李可兰他、哎、这个李小龙呢，他的师父啊，他拜师叶问啊，叶问他拜师叶问，那叶问呢就意思李小龙将早死，他就曾经跟李小龙讲过你会早死，什么叶问说啊，你走路脚跟不着地，是短命之相，逆天而行。因为李小龙是扁平足啊，他走路他是扁平足，所以他走路呢都垫着脚，他腿啊不长得长短不一啊，有扁平足，所以他走路的时候都垫着脚啊。李小龙走路脚跟常常垫着脚不着地啊，他走路的时候像猴子一样，脚路着不着地，脚跟不着地的。所以叶问呢，有叶问老师呢啊，他也会看相啊，他一看啊，他就跟他讲了，他拜叶问当老师，当那个老师的时候就叶问就跟他讲，你就会不找他，会找。而且他讲，啊，叶问跟他讲，凡事不可太勉强，不可逆天而行。李小龙在练拳呢、啊，非常认真，非常勉强。他为了要好的体力，他用电击呀、啊，啊自己呀、啊，啊做体力上最大的负担，甚至于他可以用两个指头做弧地顶身，做十次弧地顶身，这个看他影片就可以看得到。所以他说不可勉强，而且不可逆天而行。啊，那个李小龙他把中国的武术传到西洋，教外国人啊，教外国人打中国的武术。啊，那有很多中国的这个教拳术的老师就不满了。啊，你怎么可以把中国的拳法教外国人呢？啊，不能把我们的东西传给别人呢、啊？啊，这是逆天而行。啊，所以说事业，自古英雄如美人，不喜人间见白头。啊，这句话很好。自古英雄如美人啊，那个英雄啊，他不让人家看到他死掉的那一面，老的。又难看又老又丑就死掉，他要死的时候是很英俊很漂亮啊，这句话好好体会。真的英雄都是英年早逝的，这个是他讲的。而且呢，圣人啊都有一位学生早逝啊，像叶问啊，叶问他也算是圣人啊，李小龙早逝啊，叶问也算是圣人啊。还有孔子啊，孔子圣人啊，他的颜回早逝啊，啊颜回早逝啊。王阳明呢，他的学生徐爱早逝啊，啊南怀瑾呢也有一个学生淹水被河水冲走了，叫什么名字我不知道，也是早逝啊。那叶问就是李小龙早逝啊，所以你记住这个人是圣人的话，他的学生一定有一个学生很早就过世，比他早过世，这是我发现到的。我们再来看李小龙的死亡日。第一，丁巳日死亡，死亡于丁沛的家中。啊，你看，丁巳为四杀之暗室，丁火克金龙，李小龙庚金为生命前金龙之年，他生于金龙年，他是生于庚辰年嘛。李小龙生于庚辰年是金龙年啊，丁火呢？丁火克庚金，丁火克庚金。
好，我们讲一个大六壬里面有个故事，有个找医生的，有个医生的故事。有一个病人呢，他得了肺病，他得了肺病啊，去请那个大六壬老师卜卦。这个是古例，是有这个例子的。那个卜卦老师就跟他讲，你这个肺病要好啊，很简单，你到你家的西方找姓金姓的医生啊，金医师、金医师、钱医师、刘医师啊。金钱中流中医师，你找金姓的医生帮你治病，你的肺病就会好。啊，这个大六壬里面有姓氏，而且这个姓氏啊很重要。你的贵人是什么姓氏？这个是有暗示的哈。好，你看关公披麻斩蔡阳，所以姓关的人跟姓蔡的人不联婚。历史上有一个故事，关公披麻斩太阳，关公把太阳的头砍掉了，所以后人姓关的人绝对不跟姓蔡的人结婚，这个是因为他斩了太阳，所以不结婚。而且呢，姓氏跟个人的因果还有祖先的因果也有密切的关系。你遇到困难的时候，你在你生命间遇到困难的时候，比如说这个人掉水里了，你掉水里啊，姓谁谁姓什么姓的人把你救起来，叫做姓王的，就是土姓的人，啊，就是土姓的人跟你有缘啊，姓金的啊，就是跟金姓的人跟你有缘，啊，遇难趁，还有遇难的时候趁火打劫的，啊，你有困难的时候，还有人帮你趁火打劫。还有帮你趁火打劫，这个一定是你的因果，你祖先的因果跟这个姓的人有关系。那钱老师讲我自己的例子，钱老师在牢里面呢，有姓蔡的，两个姓蔡的人，哎呀，对我真的很不利，处处欺负我。然后后来呢，我就翻我家的族谱了，一看，哎呀，我们钱姓的人在浙江那个地方。有跟蔡家的人是住在一个同一个村，住在同一个村，那我的祖先可能跟这个蔡家的姓的人祖先里面可能有一些恩怨，啊，可能有一些恩怨，这个恩怨就报在我进牢里面去的时候，姓蔡的人对我真的不利，所以这个是真的例子哈，所以我要跟各位同学提醒一下，在算命的时候也要特别注意这一点。啊，比如说你在算命的时候，有一个姓什么姓的人来跟你踢馆，啊，这个姓的人就可能对你不利啊。这个例子讲给听，因为利用这个机会讲一下。好，李小龙、萨达特、本阿珍，他们三个人都死于丁巳日啊，一死成名。丁巳日死掉并不是不好。丁巳日死掉是一死成名了。好，讲萨达特，埃及总理萨达特，啊，1981年10月6号未时，辛酉丁巳丁未。你要了解，我这里不讲了，啊，萨达特是9月9号重阳节被刺杀，详看第12集三位总统一位将军的刺杀日这个题目，你去看12集，就我有讲到萨达特为什么死亡，啊，这里不讲，我提一下，还有本阿珍。2011年5月2号丑时被突袭刺杀，辛卯年壬辰月丁巳日辛丑时太岁换年，星期一。要看本阿珍被刺死，想看第15集六丁六甲的玄机的这个影片，丁巳自忌星影片的第4段，就讲到本阿珍怎么被刺杀。所以呢，他们死的好不好啊？我们就把太后的丁巳签第21签找出来，克到前途多折力，而今何须两相宜，谁是中间逢进退，夜出光辉得应时，谁是中天得进退，这个进退就是代表生与死，他们都是死后成名，而且死的恰恰好处，啊，死的恰恰好处，今而何须两相宜，你们不要怀疑啊，我死掉你们不要怀疑，我死掉的时候是
夜出光辉得应时，我死掉就成名啊。李小龙死掉也成名了，丁大珍、本大珍死掉也成名了，沙达特死掉也成名了。所以他们这个死因是日死的人，是死得其时，恰到好处，不要对他们担心。那李小龙他为什么那么快死呢？近治武术血啊，我上一次讲过近治啊，李小龙他在武术上下的功是近的，真的是近的。你看像他这样学每一个学功夫的人都像他这样的话，都会成李小龙，都会成名。他有一句话：墙内开花墙外香啊，墙内有开花墙外会香啊，这个很重要。而且呢，李小龙他有个才子，他在武术上啊，为了我要讲这个影片，我看了很多很多李小龙的影片，大家对他的探讨的影片。水的才子是李小龙的哲学思想，出现在1971年李小龙客串《盲人追踪》里面，这段影片他有讲到，抛弃一切形式，像无形的水一样，将水倒入杯子，它就变成杯子的形状，把它倒入茶壶，它就变成茶壶的形状。水能流动蔓延滴落，水也可以冲窜，像水一样的啊，像水一样，我的朋友，当我死亡，当我离去，将会有一个新的生命降临于世，继续前进，生生不息。那水永远不停的啊，你看全世界上的河流啊，几千年几万年都在生生不息啊，这个水的才子。所以李小龙他也是从水啊悟出他的功夫啊，这是他讲的。好，影迷经济啊，影迷经济就是说很多人死掉以后都跟他讲了几句话，若想要死后不朽，首先要活着精彩啊，很重要。我不怕练过一万种招式的人，我只怕一种招式练过一万遍的人。你看这就很重要，请记住我的朋友，杯子何时能发挥用处，只有当它空着的时候啊。那这句话好，这句话这是李小龙他的金句啊，啊，他对影迷讲的话就是，我不怕练过一万种招式，我怕练过一个招式练一万遍啊，这个杯子在空的时候才能发挥它的作用。所以他是死得其所，死得其死啊，这个我们对李小龙的这个重点。接下来我们来讲李翰祥啊，李翰祥他是导演啊，他是很有名的导演啊。李翰祥是读艺术的啊，北京的艺术学院。钱老师也是读艺术的，我是读国立艺术专科学校影剧科啊。导演这个近代的导演侯孝贤是我的同班同学，还有李安啊，很有名的李安导演是我们同校，他是我的学长啊，所以我也是跟影剧有关系的哈。我们讲李小龙的生，李翰祥的生日，1926年4月18号去世，农历3月初7去世，丙寅年壬辰月丁丑日庚戌时，太岁省心。好，李小龙的八字有什么特点呢？啊，我讲一下。啊，李翰祥的，李翰祥的生日，李翰祥的生日充满了震撼的干支。啊，这句话很重要。我们呢，在现在的人看那个八字啊，都没有注意到这一点。我们是从一个干支一个干支它的能量去分析它的八字，这是对正统八字的突破，对正统八字的推翻啊。丙寅年壬辰月丁丑日庚戌时，它的八字有什么震撼呢？丙寅日它纳音是炉中火，表示有传承。南京大屠杀就是丙寅日啊，有两个说法，一个是丙寅日，一个是甲戌日啊。八字干支充满震撼。壬辰月壬辰任意成功，
最久的闪电持续17.1秒，持续17.1秒，全世界最长的闪电就是壬辰日。丁丑日，丁丑是19宿，日本关东大地震是丁丑日，228事件发生的也是丁丑日开始的，东京大核轰炸也是丁丑日，美国911事件也是丁丑日，这个是多震撼。庚戌时，智利大地震9.4级，在1960年的5月22号15分，智利大地震是庚戌日，啊，智利大地震是庚戌日，所以这个他这个8个字都有相当的震撼啊，尤其是丁丑、庚戌跟壬辰，相当大的震撼。我们以后论命的时候去注意这个干支的震撼，来论这个人的作为。好，李汉祥的往生日，1996年12月7号、17号亥时，他是死于心脏病，农历11月初7，丙子年、庚子月、戊子日、癸亥时，3个子日啊，这个是很特别的。啊，我有说明。啊，丙子是桃花，啊代表也是丙子也是代表误会，啊。这个有一首这个太后的签嘛，啊，朱衣临日月，子节笑呵呵，有这首诗。庚子变化，戊子不要死，不想死。癸亥，又是甲子穷，子于癸亥，这也是天意。啊，这个戊子日啊，就是戊子啊，不想死啊，啊，所以李汉祥他死，他不想死，他甚至不想死。好，李汉祥、杜月笙、王永庆都死于戊子日，不想死啊。我们怎么知道呢？我们从这个啊，从这个看哈。好，好，我们先讲杜月笙的死亡日，1951年8月16号，详看第13集，怎么走的青斑三杰，你就从这里就可以看到了。还有王永庆的死亡日。2008年10月15号亥时，是戊子日，详看第21集。哎，腰缠万贯的妇员们一路走好，就可以看到王永庆的这个死亡日，我这里就不再讲。所以他们为什么不想死呢？因为太后的第25签戊子签，一行还子，徘徊不已，常意怀珠，寸心千里。要离开了这个世界上，又停止了，又不想走，徘徊不已，在那边走来走去，到底要不要去地狱报道，还是到天堂报道啊？啊，常意怀珠，哎呀，我传那么身上那么多钱啊，啊，那么有名啊，啊，寸心千里，真的舍不得死啊。所以这三个人是舍不得死的。从这里面，我们再把这个三个人物的精神代表，这个是。后面的人解释的，李汉祥先生的死亡是顶级导演的艺术代表。啊，李汉祥他演了100多部片了，香港四大导演的之一啊。邓丽君的死亡是顶级的声音表现的代表。啊，我们可以从那个邓丽君死亡的那个日子的声音，就可以那个就代表声音。李小龙的死亡。是舍不得走的灵魂代表，啊，李小龙的这个死亡日是舍不得死亡的代表，啊，这个是我们从这个三个死亡日的一个说明哈，这个我们从他的这个日子啊生日可以找到这个代表。好，了解这个以后，我们再来看啊，离轴法会。今天呢，钱老师要介绍这个离轴法会啊，离轴法会，离轴法会的智慧。首先，我们讲离轴法会，离轴法会的智慧，轴指的是北斗七星。人生好比一条啊船只，在茫茫的大海中行驶，当船只失去方向的时候。只有找寻天上的北斗七星为方向，为目标，离轴法会就是根据这样的智慧，
在每年农历九月初一到九月初九，为善男信女念经加油，这是中国道家传承的智慧，在人间已经传有几百年的历史，每一位算命老师应该懂得并去学习了解而发扬光大的一项智慧。每一位算命老师都要懂得离轴法会，而且离轴法会是道家的啊，基督教没有，佛教没有，只有道教有讲到离轴法会。所以这个圣人啊，他看到因为九呢是阳极之数，而且农历九月九号呢就是九十九分，走到了九十九到一百，像跑一百公尺一样，跑到一百啊，九月九号就从农历九月初一，九月初一就九十一，跑到九十一公尺，九一九二九三九四九五九六九七九八九九，这几天内都有人在念经啊，加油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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那到九月十号就一百，跑完了百尺公投哈、啊，这个是我悟出来的，为什么他要在这个时间来念经，是这样子道理。那我们来证明啊，马云的八字，我在网络上啊看很多人在论马云的八字啊，他们没有看到的地方我看到了。马云的八字1964年10月15号卯时，民国53年农历九月十号卯时，甲辰年甲戌月丁酉日癸卯时，这是他的八字。他的八字也有很多版本，我认为这个版本比较正确，为什么？我有他的理由，我有理由。好、啊，什么理由呢？各位看一下，甲辰甲戌，你看这两个甲，而且是正印。一，辰戌为贵人不临，轩辕皇帝被架空。甲戌干支了不起，代表日本人，代表慈禧太后死掉的日子，南丁大屠杀，袁世凯死掉，李登辉死掉，还有911，股票大跌，19天止跌日，都是甲戌，啊，所以他这两个甲就很不简单。而且丁酉丁卯，八字有卯酉的人，卯酉能通神，第六感很灵，就是他的触角很灵。八字有卯酉的人，啊，他的第六感很灵。你看到八字有卯酉的人，你告诉他，掌握每天早上5点到7点的。的良知，掌握每天下午5点到7点的良知，啊，这个就是卯酉，那个时候想到的事情就是决定去做，啊，这个卯酉可以当挡机，好，而且有煞子论煞，有煞子论煞，这个是他的八字精华，就是两个甲，还有丁酉嘛，丁酉就是子弹嘛，是他陈水扁那个日子丁酉日。他的这个是干支的说明，树，他的树怎么树呢？马云的阳历生日是10月15号，他的阴神，假如阳历的10月15号用农历来看，农历10月15号是下炎水官大帝的生日，哎，好，那农历9月10号就是100分呐、啊。啊，数来看，从他的数来看，西历10月15号，看成农历就是下炎水官的生日，农历九月十号是为100分，所以马云的八字是100分，所以他才会是才他曾经赚了那么多钱啊，还有啊，他大陆首富当过，这个是。讲到这个马云的八字来跟离轴有关系。好，那这个离轴呢，那什么东西呢？哈、啊，坛城道具，我们来看这张离轴的图片哈、啊。这个是离轴的图片。离轴的时间是每农历的9月1号到9月9号，啊，全省各大庙宇都举行。就是刚刚讲的九月九一到九月九号代表跑一百公尺，跑一百公尺呢，加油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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啊，每天给你念经加油，这个是他的智慧。第二，他坛城跟道具，他这个是他的坛城，
啊，他的道具这些详细说明在特刊的五十啊，在钱老师这个特刊啊，各位要去要订购一本这个特刊五十六年特刊的第125页啊，第125页在这里哈，125页离轴的意义，还有照片，在135页，这是离轴的坛城念经照片啊，这里这边有两张照片啊，这里好，你看这个离轴就在最高的，这个离轴法会最高的轴是价钱最多的啊，你这花一两百块的就在下面，这个啊，这是最高的轴。好，离轴法会里面有一些这些道具哈、啊，这些道具要跟你讲一下。这个有尺，有秤子，有光明，有镜子。哦，还有写一个牌位，把你的名字写上去。后面呢、啊，这个牌位的后面贴一道符，太后的符，花贴在后面。念经，每天给你念经。道具说明：长柄镜，照亮本命元神。尺，系真寿。啊，这个是长柄镜，这个是长柄镜，这长柄照亮本命元神。好、啊，这个词系真寿，着寸而进，永不停止。这个词就是叫你做事情有尺度，我们这个人做事情要有尺度，啊、而且也是代表真寿，啊，逐步而进。还有秤子，这个秤子。称心如意啊，要是称心如意，对一切事物做衡量，称之就是说你对这件事、对人和事情呢，你能够衡量它，称一称该做不该做。称子是平衡的工具嘛，啊，司法最公正的就用称子嘛，啊，我们那个法官呐、啊，他那个司法就用个称子做代表。还有剑、剪刀，啊，这个是剑，这一把剑，啊，剑剑高升嘛。剑就是除魔，还有渐渐高升，还有剪刀剪除厄运，这里面还放一把剪刀，剪刀就是把坏运剪除掉。这个是离轴法会要布个坛城，在庙里面布个坛城，还有念经，啊，还有放上这个东西，啊，写上你的名字，啊，念经，一年只有一次。好，讲到这里，我要讲这个蔡方进的故事。这个故事。大概在民国八十年呢、啊，1991年的时候哈、啊、发生的。蔡方进是我的朋友，啊，他是一个老板。时间1991年，民国八十年，啊，当时就在临水顺天总堂里走，他买的是骊山华祖习真经斗，这个斗很大，啊，他买的这个华祖斗，他买这个斗四件。在念斗的时间，我记得他讲农历九月初三，啊，离轴法会刚好念经第三天，他由台南，他到台南去收账，他开了一本，他开了一部 BMW 的轿车，啊，下午三点，他讲他出巷子，他把车子，啊，由巷子开出来，刚刚开出这个巷子的时候，刚好在对面是个大马路，被一部大卡车把车头串断了，一个大卡车经过把他的 BMW 的车头串断了。他讲，他说我再开一尺，我再开出一尺六十公分，我这两条腿就断掉了。还好他及时刹车，他没有多出一尺，所以他两条腿还保留。他说他那个车子呢，花了18万，才把那个车子修好，啊，当时的18万块钱，那 BMW 当时要200多万台币、啊，这个是真实的例子，啊，这个蔡方进离轴的故事，这个是真实的例子，还有离轴报名的例子，高雄田老师一个学生，高雄蔡文哲先生呢，他为他母亲。买的七星延寿保命斗，他很孝顺，他住高雄啊，我们那时候没有在台北哦，
他为他母亲买了一个七星延寿保命斗啊，那时候要在离斗期间在念经的庙已经在念经了，哎，他特地从高雄坐飞机来台北找我啊，陈老师你我说你怎么会来啊，高雄那么远怎么来啊，他说我不是跟你讲了吗，我要跟我妈妈今年买个七星延寿保命斗吗，他身体健康不太好，我叫他长寿一点啊，啊我要来看斗啊，那个时候斗啊，禅城的那个斗都已经立在那个庙的上面了啊，就是这个图啊，啊这个图啊，陈老师跟你讲这个图啊，这个斗的这个图啊都已经立在这个上面了，他要来的看什么，看这个斗啊，看这个妈妈的名字在哪一个地方，看看妈妈的名字在哪一个地方，因为他那个是大的斗摆在很高的地方，好我就跟他一起找，哇找了半天怎么没找到啊，怎么没有找到他的斗，我就跟那个会计小姐讲，好那个某某人蔡文哲妈妈的斗啊，我那是跟你报名了，你怎么没有立上去啊，好结果他在报名的那个册子上有写上他妈妈的斗的名字，但是呢他妈妈斗的牌位牌子没有立在禅城上啊，他就找出来说啊对了忘了写了名字在这里哦，我忘了写上去，我忘了写在那个禅城上啊，结果我们去啊，他就赶快补一个禅城那个斗的那个牌子立上去，你看他你走这个神啊很厉害啊，这么大的斗你怎么没有把那个名字写上去啊，那蔡文哲假如没有从高雄来我也不知道他那个会计小姐没有把这个斗立上去，我也不知道是因为他特地来了去找他妈妈的斗才发现这个会计小姐啊没有把他妈妈的斗立上去，这个是啊明理的啊，这个是明啊，大家看的是这么一面啊，但是我告诉各位同学还有另外一面，什么另外一面呢，这个会计小姐是贪心的，怎么贪心呢，这个斗很贵啊，我没有把他的斗立上去啊，我就可以歪这笔钱啊，好几万啊，我就可以歪好几万的钱，了解吧，所以神是很知道的，你这个会计小姐你想贪污神就会不会让你贪污，这么大的斗怎么可以贪污啊，这是看得到的一面跟看不到的一面，一个摊子在那里面神都是知道的啊，这个是关于讲到这个离走的智慧，好感应离走法会感应的实力，婚姻离走法会对婚姻很有感应啊，假如你最近家里夫妻感情不和，你买了走立了走保证马上夫妻感情好，这个也在三十几年的事情，有个萧太太在中秋节前啊请我去她家看看阳宅啊，那我去看阳宅的时候她给我讲她要跟她先生离婚了啊，我说不要现在庙里要买要有那个离走法会，你赶快买走啊，结果她就买了走了，买了走以后过不几天我到他家又去看了一下，哎呀他们夫妻感情两个感情很好了，好起来了，不离婚了，而且他给我讲 他明年要移民加拿大，你看确定的离走啊对夫妻感情家庭和睦非常有帮助，这个敢肯定的，还有考试拿绿卡，2012年的时候有一个尤小姐啊，他从出生的时候就来美国了，当时呢他已经二十出头了，他还没有绿卡，他身上他3、4岁就来美国到现在都没有绿卡，好他那天来找我算命，他说他过两天啊差不多再过3、4天了他去移民局了，问题就是要不要移民局要不要给他绿卡，那个时候正好要拜斗，我说赶快买留40走
啊，他就听我的话，他就买了一个刘氏子走。他买了刘氏子走以后，哎，真的过关了，移民局啊，真的给他一张绿卡了，真的过关了，啊，他很高兴，啊，他来感谢，好啊，感谢了那一次以后啊，从来也就不再来了，啊，从来陈老师也没有见过在他再来参加里斗了，啊，这个很奇怪的，为什么呢？我们太后的庙很奇怪，陈老师要跟你讲一样，我介绍，至少在我从认识庙到现在啊，至少介绍5000个人，5000个人次去庙里面参观拜拜过，但是我告诉你，目前我所了解的没有超过5个人，啊，我介绍的5000个人里面没有超过5个人在庙里面帮忙，在庙里面做事情，所以我们这个庙很奇怪，连不了人的，不会连人的啊，这个很特别，这个庙的特别性在这里。还有上校啊，升官啊，有一个上校要升少将，升不上去，我跟他讲，你买杨太保将军斗，结果他买了杨太保将军斗，那一年他就升上少将。还有求财，2017年有一个施小姐，她说她的老公做装潢生意啊，最近啊都没有生意啊，啊都没有生意啊，好几个月没有生意，没有接到一笔装潢。我说你买福泽正神斗，好，他买了福泽正神斗，礼斗完毕结束，就接到一个200万的装潢，200万美金的装潢哦啊，还有保命求寿。台湾高雄有一个刘先生啊，他已经开刀7次了，医生呢说在要开第8次刀，啊，人家请我铺过，我说不要开了，不要开刀了，啊，干脆买一个七夕延寿保命斗，哎，七夕延寿保命斗买了就也不用开刀了，一切身体也好了，所以这个很妙的事情哈。好，就到这里讲到本周的收获，本周有听了什么收获？听音的历史传承，每一位人必须懂得生命智慧啊，这个听音很重要，要学起来。一年有2次，元宵节、中秋节。天意，正家天下是老天会说话的啊啊！正刚刚讲正家天下，邓丽君、邓小平，他这个是天意的，老天跟告诉你们不要吵了，唱歌打哈哈就好了。李小龙短命的原因是因为叶问老师已经看出来他走路脚不着地，垫着脚走啊，这个在算命里面也是这样的，这个脚路啊走路脚不着跟的人短命啊，这个是有历史，这个算命书上有这样写的。还有李小龙啊，震撼的8次啊，李汉祥震撼的8次，李汉祥他为什么会那么成名呢？他每个8次每个柱都很震撼啊，这个是南京大屠杀，这个是慈禧太后死亡日，这个是9.4级大地震啊，这个是什么什么，他每一个8字的柱子每一柱都很震撼。第5，礼斗法会的伟大智慧，道家唯一对人类的贡献啊，礼斗法会是佛教、基督教什么教任何教都没有，就道教有，他掌握那个时间点，他为什么不在10月1号，不在3月1号，为什么在9月1号，就是厉害。然后第6，从太后的牵丝看出死亡的意愿啊，我举了举了3个牵丝啊，这个王永庆啊，不想死啊，李小龙啊，死得其实啊，邓丽君啊，哎，死得很快乐啊，成名啊，这个都是从那里面找到的答案。心海海感需要拢了解，有时啊清醒，有时清采，有人讲好一定有人讲歹，哪卖想遐多，咱生活较自在，开工嫌车无够怕，嫌厝无够大，嫌菜煮了无好吃，嫌某想歹看，买着好车惊人偷，大厝歹摒扫，食甲想好惊细仔狗，我的人走